probably gonna die alone. 那我们要先，你先完成一遍，那我们再来。你一样就跟他说，请你嫁给我。And it don't matter if you don't believe. Come Sunday morning, you best be there in the front row like you're supposed to. 静下。你讲话超级心虚的，你讲话超级心虚。嗯，不夸张，从你们刚开始认识到在一起，我看你们这么久，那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好不好？该结婚了吧？我看你们经过不少风风雨雨，终于好不容易突破万难，走到了这一天，我是真的很开心。李明文先生，嫁给他就对了，嫁给他，加油！皮皮，嗯，很开心可以参加你这么重要的时刻，要幸福哦，阿文加油！阿文真的对你很好，爸爸妈妈也都对他很放心，希望你接下来能够幸福美满，结婚后也不要忘记回来家里哦。Checks are always cashing to buy a little more distraction. 'Cause mama's hooked on Mary Kay, brother's hooked on Mary Jane. 老婆，我们在一起八年，今天是我要跟你求婚的日子。我现在紧张到很怕我等一下忘词讲不出话。那今天有很多朋友来帮忙我助阵，我等一下要请他们大家吃饭，所以我现在要出发了，加油！我知道这个女孩子好，请加油。因为这是决定属于另外一个女孩的，那我现在把这个东西传在另外一个女孩的手上。每一颗流星都存在，夜光里放下自己的光芒。据说。只要用心留心，就能点亮幸福。今天很感动，也许是上天对我的厚爱，于是你接受了我。跟你认识那么久，我们姐妹中最希望的就是彼此会拥有各自的幸福，而你的幸福的钥匙在哪里？就是李明文。上一辈子的情人，林佩已经长大了。今天我选在这家餐厅向你求婚，是我对你的重视，也是表现。我想表达是用心，也是惊喜。感动呈现只有几分钟，但是足以代表我的诚意。希望你会喜欢这幸福的所在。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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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今后不如贫穷。与疾病，我愿不离不弃的陪伴，呈现最美丽的幸福，直到永远。这芭比娃娃就代表你是我的公主，我把它捧在手心上，爱你，呵护你一辈子。今天它就是我们求婚的信物，我要把它交到你手中。把阿文交给你了。
重点是我的，你要结婚啦，你要祝你幸福。谢谢你，我在当兵，好不好？我为了今天，我上个月只放三天假而已，好不好？好感动，恭喜你们终于要结婚了，一样幸福哦，赶快生羊宝宝，祝你们永远幸福快乐，赶快生个羊妹妹过来，幸福哦。他要是欺负你，要跟我们讲，要跟我打他。对 ，OK， 没有问题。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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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你们过来。是你们一定要幸福，跟着我一起生羊宝宝。谢谢，爸爸妈妈也很相信你们，你们要幸福，然后常回来看我们。当然，嗯，所以我代表着永远不离不弃，因为碗要配筷。哦，谢谢。哦，今天没想到所有的人给我这些惊喜，包括我两个朋友从头到尾骗我，然后到刚刚那。没想到这一切是为我准备的，我很喜欢。那也谢谢老公为我筹备的这一些。那我希望，所有来这边的好友们，大家也都可以像我们一样找到自己的幸福。那我会跟我未来的老公李明文好好的幸福下去，明年生一个羊妹妹给大家玩。明文李佩一定要幸福。在一起这八年，谢谢你陪我陪伴我走这一段日子，然后也支持我做的任何事情，也包容我，等我当兵这一年回来，接下来日子让我来呵护你，照顾你一辈子。老公，跟你在一起的这八年，我也很幸福，每天你都把我当小公主一样爱我，那我也很开心，我们可以在一个公马路上遇到彼此。那希望我们接下来的日子会更加幸福美满。那也很谢谢今天所有来这边支持我们的朋友，真的很爱你们大家。